朱鹮古称朱鹭，世界濒危物种，国家一级保护动物，被称为鸟类中的大熊猫。大约6000万年前，朱鹮在地球上出现，是东亚特有的鸟类，曾广泛分布于东亚地区。随着自然环境的恶化，朱鹮的数量急剧减少。到了上个世纪80年代，俄罗斯、日本、朝鲜半岛境内的朱鹮先后灭绝。1981年，全球仅存的7只野生朱鹮在中国陕西洋县被发现。经过鸟类学家和当地群众30多年的精心培育呵护，朱鹮从81年的7只繁衍到现在的上千只。目前全球朱鹮的数量是3000只左右。那么最后的7只朱鹮是怎样被找到的？又是怎样由7只发展到上千只的？这一过程艰辛而漫长。朱鹮外形俊俏，红扑扑的脸蛋儿，脑后倒悬柳叶冠，好似飘逸的披肩发，黑色的长喙，喙端一点红。成年朱鹮体长半米多，体重仅4斤左右，非常苗条，有着模特般的身材，羽毛洁白，白里透红，飞翔时有如一片红云掠过，在古代被视为吉祥之鸟。1930年以前，我国有14个省份普遍可以见到朱鹮，50年左右只能在陕西、甘肃2省见到朱鹮。1964年以后，我国境内就再也没有任何朱鹮的消息。那么朱鹮在我国是否灭绝了呢？带着这个疑问，1978年中科院动物研究所组建了朱鹮考察队，由42岁的鸟类学家刘云增同志带队，历经3年，行程5万公里，跨14个曾经出现过朱鹮的省份，最终于1981年5月23日在陕西洋县金家河发现了一对朱鹮。5月30日又在洋县姚家沟发现了一对成年朱鹮和3只嗷嗷待哺的小朱鹮，它们就是当时世界上最后的7只朱鹮。为了更好地保护这仅存的几只朱鹮，在姚家沟建立了中国第一个朱鹮保护站。洋县林业局抽调4名工作人员驻扎在这个保护站，在刘云增同志的指导下，对这7只朱鹮进行专职保护。姚家沟是洋县八里关镇大店村的一个生产队，81年的时候只有不到10户人家，非常偏僻安静，像一个世外桃源。哎，对，这边叫洋县大店村啊。啊，对，什么镇呀？八里关镇。八里关镇。哦，洋县八里关镇大店村。哎，姚家沟。姚家沟是最早发现朱鹮的地方。最早的，这是最早的。在姚家沟，有几棵花柃树。它的学名是叫青杠树。本地人管它叫花柃树啊。这个树特别大，我这根年头特别长了啊。就是一种古树了啊。成了一种古树了啊。然后那最早的几只朱鹮就是在这几棵花柃树上面生存的。我知道最早的都是它在我国生存的、长大的、繁殖起来的。最早的几只朱鹮就是在姚家沟的那几棵花柃树上，就是发展起来的啊。发展起来才是5只嘛，是4只发展起来。刚开始的时候只有几只啊。只有几只。那最后的慢慢的把它保护。慢慢的就是繁殖，慢慢的保护。数量越来越多啊。本地人管它听说叫红火是吧？本地人叫的是红火。这国家看来给安的，学名叫朱鹮。朱鹮。大姐您好，这边是朱鹮最早的发现地啊。它那个保护站还在吗？听说刚发现的时候建了一个保护站。山上呢。在山上面呢。那个地方是叫姚家沟。现在有没有路通往那儿啊？有。汽车可以开过去吗？不能，车不能开，光人能走。光人可以走啊？这么宽道。大概离这儿有多远啊？10里路。10里路。走过去啊？那个，从这儿可以过去吗？从这儿走路也可以走过去啊？听说山上是不是有野兽什么的？山上没得野兽。就是这个朱鹮的，当时就是寻找朱鹮的这个带队人叫刘云增啊。您见过这个人吗？我原先
前见过的，现在那谁抓了没见过他，不是吧？以前见过他啊。嗯。他就是他们说是81年，找到这个地方来的。对我没有记。啊。那您知道他当年多大吗？就这现在有了80几了。那现在80多岁了。当时的话，39年前吧，81年39年前，他应该有40-50岁了吧？哦，他现在还在这个阳县县城这边呢。他们家在北京的吧？家是在北京的。他人现在是在阳县吧？有时候在阳县来玩嘛。哦，就是他现在不在这边住了，但是有时候会来这边玩。自然保护区条例第18条规定，自然保护区分核心区、缓冲区和实验区。核心区除按规定批准外，禁止任何单位和个人进入。核心区外围是缓冲区，只允许从事科研活动。缓冲区的外围是实验区，可以从事科学试验、教学实习、参观考察、旅游等活动。通过咨询有关部门得知，姚家沟保护站目前仍然属于保护区的核心区，不能擅自进入，所以只好从网上找了几张照片。当年就是这个大叔他们呢，背水泥背砖，走步行10多里路啊。步行10多里这种山路啊。盖的保护站啊，朱环保护站。就是当年盖保护站的时候啊。你们一天这个背水泥背砖要背几趟？一天背4趟。背4趟，就是跑得最快的啊。我是最快的。来回就得20里路吧？来回20里路。一天80里路。背水泥背砖。还得火把背啥的嘛？一天挣40块钱啊！那时候一天挣40块钱不简单的。当时算高工资的。高工资嘛。朱鹮每年8月到12月羽毛是白色的，12月到第2年8月进入繁殖期，体内会分泌出灰色素，通过在河里洗澡把身体涂成灰色，越是乌黑发亮，证明繁殖能力越强，所以这种灰色羽毛被称为婚羽或是繁殖羽。这是一个钢制的大网笼，里边有湿地、池塘，模拟自然环境，对即将放飞的朱鹮进行野外生存能力训练。这是在朱鹮的原产地陕西以外，河南信阳，朱鹮野外放飞后第一次独立完成繁衍下一代的任务，朱鹮繁育工作者跟踪保护的一个视频片段。我当时不是都想象不到的，头一年朱鹮能在把我做超一年，你说这么长时间了。你说那个路边啊，对，忙不忙那个？我唱个啥？黄志学，一名普通的朱鹮繁育工作者。看到，找到了，太高兴了，太激动了，我去。我天哪！这么长时间，我一直心里在想，我说这个鸟啊，怎么在哪？这样也不错。在繁育工作者和人民群众的精心保护培育下，朱鹮由81年的7只到90年的19只，再到2000年的200多只，其中野外102只，人工105只，再到如今的全球3000只左右，从濒临灭亡的边缘被拯救了过来。这里是草坝村，晚上朱鹮喜欢到这里栖息。朱鹮的主要天敌是蛇和老鹰，平时喜欢在水田里捉泥鳅、小鱼、昆虫等等。这就是2只野生的朱鹮，它们正在水田里找吃的。大自然爱憎分明，你爱护它，它会加倍的回报你；你破坏它，它也会无情的报复你。让我们爱护野生动物，爱护大自然，共同走向美好的明天吧。